2018雅加达亚运会羽毛球团体赛昨天终于落下帷幕。女团决赛是昨天下午一点开始，由于日本女队整体实力强于国羽，最终3-1逆转国羽，时隔48年后再夺亚运会团体冠军。而国羽冲击女团6连冠，再次失败，详细比分女单山口西15-2112-21陈雨菲女双。福岛由纪广田采花21-1221-17陈清晨贾一帆女单，奥原希望21-1619-2121-15何冰娇女双，松友美佐纪高桥李华21-1621-11黄东平郑宇第一女单较量中，小花陈雨菲表现出色，2-0战胜日本一姐山口希。不可否认的是，山口希近期状态并不理想，昨天的半决赛中1-2不敌印尼的玛丽斯卡，幸好后面的队友给力，才涉险过关晋级决赛。山口希已经是世界顶级球员，状态不好一般有两个原因，一是受伤，二是技战术打法在升级，成功后将更加强大。第一女双国羽樊晨组合状态继续低迷，反观日本这对女双，尽管世锦赛夺得亚军，但实力已经高于樊晨，无论是防守进攻多拍，几乎每个环节国羽都不占上风，输球在所难免。第二女单胖娇近期进步神速，世锦赛淘汰戴资颖后信心大增，面对2017年世锦赛女单冠军奥原希望，打得也是游刃有余，不落下风。第三局开局可能再过几点丢分太快，导致后面拼命追分，最小分差在3分，但奥原并没有阵脚慌乱，最终拿下第三局。日本球员心理素质很强大，值得学习。第二女双国羽已经命悬一线，没有退路，决赛这个布阵有些不明白，为何不上大赛经验更丰富的黄雅琼唐金华，而是安排黄东平郑宇上场，这对他们压力太大了，之前都没怎么打过团体赛，上来就是决赛这种级别，而且对手是里约奥运冠军，结果可想而知，最终0-2不敌。纵观整场女团决赛，国羽和今年五月的尤杯相比，实力提升以外，最重要的是精神气的改变，比以前更加自信。加油傅国羽领奖照片，帅不帅？